上个视频很多人都好奇，是什么样的人才能把房子住成这样？这是一个50多平2室1厅的房子，今天准备收拾这个厨房，东西也是摆满了一地。好多人都说，一看家里这个情况，就应该不是正经过日子的人家。真被你们猜到了，这个房子的主人精神状态跟咱们正常人还真的不太一样。他有一个1级精神残疾症，我不知道这个级别是高呢还是低，反正跟正常人肯定是不太一样。老人下面又无儿无女，一直自己生活，最近这一段时间生活不能自理了，然后才送到养老院去。房子倒出来了，家里的亲戚就想着帮忙收拾收拾，看看能不能租出去也换几个钱。粉丝姐姐交代了，这个厨房除了油烟机、微波炉，再留几个好的盆和盘子，其他的全都不要了。所以厨房里的东西也不用看过不过期，就把要的挑出来，其他的就直接装袋子了。地下这一堆全是从厨房清理出来不要的。昨天扔垃圾的时候碰到楼下的邻居了，他说厨房这个阳台上挂了一大包东西，好长时间了，让我帮忙拿一下。我找了半天也没找着，应该是已经掉下去了。这2天在这收拾屋，好多邻居都来看，都说有好几个月没看见他了。听我们一说才知道他上养老院了。其实附近的邻居对他评价还挺高的。别看他精神状态跟咱们正常人不太一样，但是他平时一点动静都没有，没有像电视上演的那样是扰民了什么的，有时候还帮邻居往下拿垃圾呢。以前应该也是一个挺有素质的人。我们在这收拾房子的时候，他邻居还想来问这个房子卖不卖呢，如果卖的话他们还想买过去打通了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平时做饭少，这个厨房还不太脏。你说做饭少吧，家里的米袋子还挺多的，10来根有了。油烟机上这个杆已经风化了，一捏就碎，我给它摘下来，等过几天看看，再给它买个新的管安上。它之前插了一下电，试了一下还好用，如果不好用的话，可能就会像昨天冰箱那个命运了，就等到往外卖了。油烟机上喷的是油污净哈，昨天还有人问我喷的是啥东西，它是专门清洗油烟机煤气道的。看这个油烟机擦的多干净，就是油污净一喷一擦就行，油污特别厚的就用百洁布或者钢丝球先蹭一蹭，然后再擦。收拾卫生的时候擦地擦家具都行，就是用之前先小面积的试一试，它不会化的话你就大面积喷就行。看这个油盒里面的油都已经凝住了，像这样式的就得先把里面的油给它清理出来，然后再喷油污净。这种油污厚的就得多喷几次了。像瓷砖墙这种不太脏的喷雾状的，喷完拿抹布一擦就行，可省事了。在橱窗里有哈，有学了自己去拍。这个油盒我是喷了3次才给它刷干净，边边角角太多了，都够不到，幸亏带了这个小刷子来，一些小缝隙啥的它都能伸进去。刷了好几次，最后还是剩一个小角刷不到，就这么样吧。不知道你们强迫症的看着难不难受，反正我是能接受得了。油烟机上面那个风扇我们也没给它拆，不光是不会也不敢。看过好多家政的，他们都不负责清洗油烟机，像我这个马大哈的就没管那些，洗不了里面，但是外面能洗的都给它擦了一遍。外面还真没那么脏。昨天我发的视频好多人都好奇，这么乱的家真的有人住吗？到底是不是摆拍？总看我视频的人都知道，我所有的视频全都是真实的。而且评论区里面好多人都说了，比这脏的人家有的是，还都是正常人家。平时出门的时候穿得干干净净的，回到家里面下不去脚，没有一个干净的地方。这个世界上这么多人，真的是千人千面，每家有每家的情况。好多人喜欢看我的视频，应该也是我能收拾不同的家庭，感受到不同的人生吧。我昨天印象比较深的一个留言是这样写的，他说我的视频每一家都是一个故事，一种经历，一段人生过往，一世岁月沧桑，从壮年到迟暮，从繁荣到凋零，最后都是一声叹息。这就是我的视频最吸引人的地方。很感谢这位朋友的留言，让我多了一份勇气，像以前一样叙述每个房子的故事。其实昨天好多粉丝都给我留言打气了，也都表示房主同意的情况下听听里面的故事也挺好的，通过别人的人生经历来感慨自己的生活。所以我今天再次又跟粉丝姐姐确认了一下，什么可以讲，什么不可以讲。姐姐也说了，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真实的情况就是这样的。正常人家的家里面哪有这么乱的，而且谁也不认识谁，也没有指名道姓。他也挺喜欢我这样聊天的，他家里面还有个煤气罐呢，应该是以前没通燃气的时候用的，颠的挺轻的，也不知道里面有没有气儿了。这个水槽子都已经生锈了，可脏了，还有这个水龙头。
前一天我就看到了，今天特意带了这个不锈钢清洁膏过来的。像这种水槽子，用油精的效果就没有清洁膏的效果好了。再搭配上这个磨砂海绵擦，它就是有点锈也能蹭得8、9不离十。之前我婆婆他们家那个水槽子生锈了，我也是用这个清洁膏给它蹭出来的，看底下的锈基本上没有了。水龙头这个缝隙的就用这个小刷子给它刷一刷，干什么活用什么工具还是能省力不少。昨天试了一下，这个冰箱不是坏了吗？姐姐说给它卖了，到时候再买个新的。冰箱年头有点长了，卖了70块钱。地下这些锅碗瓢盆啥的也都卖给他了，一共卖了93块钱。这个是不能卖的，我俩一人拿了一趟，剩下的等往家走的时候给它烧下去就行了。这个下水管特别脏，用油精擦了一遍，擦的不是特别干净，还有好多这种黑油在上边。后来我一想，试试这个不锈钢清洁膏怎么样，没想到给它蹭了不一会儿就给它蹭干净了，特别白。就这个清洁膏，橱窗也有粉丝告诉我用它擦石英石也挺干净的。他家这个水槽子全都开胶了，我给它铲掉，到时候再买2锅新的给它打上。这个墙边的也都开缝了，全不要了，过2天打新的。姐姐说这个微波炉留着，但是我打开一看，里边太脏了，全是这种黄黄的，喷上油污精都没给它洗干净，也不知道是氧化了还是总烤的时间长了，也不知道咋办了。死马当活马医，又把这个清洁膏拿出来了。弟媳妇说我呢，本来也擦不出来了，就那样吧。你说我这个人没有强迫症吧，但是有时候看着这么脏也挺难受的，就想给它蹭出来，所以我就给它蹭，硬蹭了1个多小时，最后给它蹭成了这个样子。实在是蹭不动了，蹭的手指头都疼，生了一个门让弟媳妇蹭的。我来擦玻璃歇一会儿。弟媳妇又给它蹭了半个多小时，最后把这个微波炉蹭成这个样子，已经是我们进的最大的力了。强迫症的肯定看着4个角黄黄的，还是挺难受的。我也看着难受，但是实在是蹭不动了。这是到目前为止我遇到的最难耍的一个东西了。别看这个厨房不大，擦洗的地方还挺多的。他家2个卧室和厅里面铺的是地板革，厨房和卫生间贴的全是瓷砖。昨天好多人都说地板革应该给它拆的直接扔掉，这个我到时候跟房主姐姐商量一下，看看能不能铺一个2手地板啥的。这个小厨房我俩干了一整天才给它收拾出来，所有能擦的地方都擦了一遍，看看前后对比吧。厨房原来有门，现在是给它拆掉了，东西全都清出去了，厨房里面空荡荡，也不用藏也不用掖的，看的是真舒服。我就特别喜欢从这种乱的到干净的这个过程。这个水盆也变干净了，明天我是先收拾卫生间呢，还是先收拾卧室呢？